VAGUE， 记旁边把记到 obscure 旁边 ，VAGUE 也是不明确的、模糊的、不明确的。胡辛迪 ，dim 是什么意思 ？DIM 表示光线，有指光线。所以老师我们之前拓展出来的单词不会白拓展，都是重要单词，所以会反复出现。好，下一个单词 immortal 不朽的，这个要记下来。mortal 凡人的，就是朽的，不是朽的，就是凡人的，有限的啊。好 ，notorious 重要单词记下来，臭名昭著的，等于 infamous， 那个不念 infamous 啊，念 infamous。小括号这个词也重要，叫 infamous。啊，这不下一个词就是它。OK， 下一个词就是它。legendary 什么意思啊？玩 LOL 同学应该经常听到这个词，对吧？对 ，legendary 是杀了几个人？OK， 好 ，legend 把 legend 也记下来，名词的传奇。legend 名词传奇 ，fame F-A-M-E 不要用个 D，F-A-M-E fame 名词的什么名气？所以说 famous 是什么有名气的，有 fame 的就是 famous。renowned 也记下来，然后再记一个 well known well W-E-L-L 杠 K-N-O-W-N well known 也表示知名度广的、知名度高的 well known 知名度高的。好 glorious 旁边记出 glory G-L-O-R-Y 名词的荣耀，所以 glorious 叫光荣的。proud 是什么意思？同学们，自豪吧，自豪的。pride 呢 ？P-R-I-D-E pride 名词的骄傲，就它的名词。啊，这个 illustrious 先不管，把那个 distinguished 记下来，就是它那个小括号里面那个第二个词 distinguished 叫什么呢？尊贵的。经常我们看主持人主持晚会 ，distinguished guests 什么意思？尊贵的客人们啊，欢迎来参加什么什么什么晚宴啊 ，distinguished guests 等于什么 ？honorable 对吧？等于 honorable 啊，把那个 eminent 记下来，杰出的。090精英怎么说？之前学过的。两个发音，一个叫 elite， 一个叫 elite， 哪个是正确的 ？elite 正确，好多同学都发错这个音，对吧 ？elite 才是正确的发音。E-L-I-T-E， 杰出的人往往精英，对吧 ？E-L-I-T-E，eminent， 然后呢，名词精英是 elite，E-L-I-T-E。下一个词咱不管 ，exemplary 记下来，典范的。所以有时候咱们三好学生的其中一种翻译就叫 exemplary student， 就是什么模范生 exemplary student。matchless 这个词看造词法你们应该能猜出什么意思，对吧？没有 match 的，没有人跟它匹配的，就是无与伦比的啊，记不记都行这个词。把那个 Excel 记下来，很重要的单词。它除了有什么 Office Excel 对吧？微软的那个软件，还有动词的优于胜过别人，然后把它那个小括号里面那个 surpass 和 exceed 都记下来。Excel 你在哪个方面做得好，后面跟的介词是用 in， 所以把这个例句里把这个例句里面那个 excel in 这两个都画下来，它固定搭配是用 in。You excel in English， 你在英语方面超出常人。You excel in something。这就是为什么同学们看下一个词 excellent 是什么意思，就是这么来的，优秀的。因为 excel 表示的是什么？动词的优于别人，超出常人，所以 excellent 就很优秀的。compliment 是要知道的，叫赞美祝贺。来互补物叫什么？郝文博？互补物是 compliment。怎么是两个发音一样呢？这个是什么 compliment， 那个是什么？compliment。怎么发？怎么拼？把哪个改是把 i 变 e， 对吧？叫互补物。来替代物，张金浩 ，substitute 啊 ，substitute 好。
complementary 大家知道什么 Terry 都是什么形容词结尾，所以就不管了，知道词根你就知道后面了。renowned 刚刚已经记过了，记下那个 acclaimed 叫备受赞誉的 acclaimed acclaimed acclaim 表示备受赞誉的。下面那个 laudable 也是重要的单词，值得赞美的。同学们看到小括号里面有个 praiseworthy， 也不用怎么记这个词，但是你要看这个词可以怎么拼，跟别的词儿。谁能再告诉我一个结尾是 worthy 的词？谁能再告诉我一个结尾是 worthy 的词？结尾是 worthy 的词表示值得怎么样的？来，值得信任的叫什么？这个词你们应该都知道，对吧 ？trustworthy。好，所以要知道 worthy 放最后表示什么？就是值得怎么样的？把 supreme 记下来，这个词好像之前记过，至高无上的。来，高院就是我们说法院是不是有什么中院呀、高院呀，对吧？地方法院还有什么最高法院？来，高院叫什么？法院叫什么 ？Supreme Court 最高法院。Supreme Court 最高法院。好 ，celebrate 这个词大家应该都知道，对吧？庆祝。把 notable 记下来。notable 就是著名的、显目的。来，郝文博再说一个显眼的、显著的这个醒目的。啊，有一点这个意思，就表示尊贵的啊。还有什么？杰出 ，excellent。好，再说一个，就是说很醒目的，只要是说醒目、显眼这方面，显著，但不用卓越，就显著。显著。就很明显，很显著，明显嘛，先说明显。明显。obvious。apparent。好，然后再说一个很显著的、很明显的、很 remarkable， 对吧？还有个什么 dramatic。在阅读中出现 dramatic， 并不一定真的表示什么戏剧的，而表示什么显著的。对吧 ？dramatic change 是什么样的 change？ 不是戏剧性的变化，而是什么？很明显的，一眼能看出来，很显著的变化。继续往下。还有 strike。啊，也可以 striking， striking 这个词。好 ，exceptional 记下来很重要的词，卓越的。extraordinary 是什么意思？同学们？超 ordinary 寻常的，超乎寻常的什么？卓越的吧，对吧？这是 extraordinary 怎么来的？好。preeminent 记下来。还有它小括号里面那个 prominent 也要记下来。好 ，prominent、prominent、distinguished、这个 exceptional 这四个词 ，exceptional、prominent、preeminent、distinguished 都表示什么？这个人比较好，很卓越啊。好，那个 dignify 先不用管，但是把后面往后跳两个词，有个 dignity 要记下来，尊严 dignity。把 lofty 也记下来，然后把 lofty 旁边再记一个词，再记一个翻译啊。它这个说是高尚，这个反而见的不常见，这个翻译更多的是表示高耸入云的，高耸的一个 lofty 的 building， 一个 lofty 的 tower， 就巍峨的啊，或者是高耸的，这个更常见。好。看到了 order， 先不管 order， 我问你们 order 什么意思？啊，这个是 order， 我看错了 ，order 什么意思？除了有名声还有什么意思？哎，气味对吧？气味好。继续往下翻，把 credit 记下来。信用卡是什么？其实就是信誉卡，对吧 ？credit。好。把下面那个 virtue 直接跳到 virtue，virtue 直接跳到这个词 virtue 美德。好，把那个 prestige 记下来，威严、威望、声望。来这90尊严，刚刚让你们记，往脑子里记啊，我随时查。dignity 好，
好，下面把那个 AWE 记下来，然后旁边再加个 SOME。Awesome 什么意思啊？了不起的，令人敬畏的。That's awesome。把 esteem 记下来，它更多的同学们是名词用的更多一些。啊，叫尊敬啊或者尊重。自尊叫什么？把前面加个 self。self 空格 esteem 就是自尊，名词的自尊 self esteem。你伤害了他的自尊 you harmed his self esteem。好 move on。command 咱也不管，把这个 exalt 记下来。这个 exalt 啊，它表示是颂扬的，弘扬颂扬。郝文博告诉我为什么小括号里面有个 laud。之前我们记到了一个词叫什么什么 able， 表示的是这个值得称赞的。叫 laudable。所以 laud 表示称赞，所以 laudable 表示是这个是值得称赞的啊。好，把那个 venerate 记下来。venerate 崇拜。把那个 extol 记下来，最后一个 extol 等于什么 exalt， 这两个词很像 extol exalt， 它俩其实都表示很厉害。